哎呦我去，看这大钳子，这个螃蟹得老大了，这螃蟹，你就看这个钳子吧，就这老大，这螃蟹就剩一个手了。这是给我上眼留一手，他要，这螃蟹以后能干大事儿啊！我的天哪，看，哎呦我的，哎呦，这也太大了，这太行了啊！这太行了，太行了，这玩意儿不用别的，这玩意儿就啃刺儿就行。我有个想法，说我们可不可以给它养起来，然后每天啃它的刺儿，然后慢慢它的刺儿再长出来，再啃刺儿。这一个海参是不是就能吃一辈子？差不多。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营养不够了。哟，我的个天哪！不要不要不要！哎呀，别再上了啊！别再来了啊！最后一个，咱们最后就要这一个啊！别上了，再上我急眼了。咱们再看着海参，咱们就撇了啊！两个一个就够吃了，非得给我整俩，这不气我呢吗？生产队的驴都没被这么挨气过。哦吼，又来一个！我都说不要不要的了，这不气我吗？撇了吧，撇了吧，撇了吧，撇了吧！哎呀，这不巧了吗？你这，哎呀，完了撇筐里了。笑。哎呀，行啊，撇筐里边，撇筐里边，撇筐拿着吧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都不要了，这也太巧了，这是命中注定啊，让我们拿这个海参。别再上了啊，再上我真生气了。这就是一个海肠的洞。看到没有？以前海肠在这儿住了，后来搬家了。你看搬那面去了，搬那面去了。看到一只小螃蟹，你看这螃蟹小啊，但是这螃蟹家人可疼了。唯独让它生存是啥呢？就是因为没有肉。它要有肉的话，我估计现在早都绝种了。远处有被浪打上来的地龙，我们去看看咋回事，有没有东西。妈呀，好像被人倒出去了呢。还有个海星呀，俩螃蟹，俩螃蟹，俩螃蟹，哈哈！啊，看，那个太小了，那放了吧。这是海里边冲上来的呀，这是这海星拿过去了。这里还有一只小鱼，这小鱼放了吧。看，小虎鱼。那还有呢，那全都是笼子呀。看，这也是冲上来的，我的天哪！赤贝。这还有小鱼，这里有条小比目鱼。哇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这是在哪儿冲上来的地龙？啊，这个小的放了吧啊！哎呀，是青龙王。现在就跑不了了，让我被铲子给堵住了。这听我讲话，我从来没这么憋屈过。呵，挺好，鼻子掉，行，不小不小啊，这鼻子还挺嫩的呢，白白嫩嫩的。行，这什么这是撑的呢？不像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
月亮小宝贝儿，这是月亮贝，月亮贝一个，还可以啊。该收了。白菜汤有了，马上可以做个汤了。我是张文明，有缘关注吧。